那我们就来念阿弥陀佛啊。那么念阿弥陀佛也是给大家念一首偈子什么偈子呢？也是夏莲居老居士的偈子这首偈子呢，每一句话都有2个弥陀很简单，但是义理很深刻你懂和不懂都没关系，老实念佛就懂了。弥陀叫我念弥陀，口念弥陀，听弥陀，弥陀弥陀直念去，原来弥陀念弥陀，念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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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
ขออาเมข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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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ขออาเม